这里是我三阳的经销海泉，它在内湖路一段33号，就美丽华对面啦、啊。我今天要来借 Jet SL， 哪一台可以借我？哪台可以借你？有挂牌的，有挂牌，有挂牌的。你现在就已经开始在拍了。对啊，老板。SL 可以借我，借我处理一下，可以吧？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给大家看一下啦。好啊 ，OK。老板，这个 Jet SL 怎么卖？96800空车价，刚好98800，它可以分24期零利率。老板，我先借回去 ，OK。好，那大家如果要买的话，可以来内湖找凯泉哦。那我们现在就大概先看一下外观，等一下就直接拆喽。外观的部分呢，其实卡钳这个是一样的，然后碟盘的部分有比较大，可是我刚刚刹车的情况下，我觉得刹车力道可能还是偏弱，不确定是不是因为它使用的这个 MA3D 啊钻石胎。可是钻石胎呢，其实不建议大家使用的原因是因为侧面的接触面积越大，轮胎的抓地力是越好。可是它竟然在侧面把接触面积划纹路，那不是接触面积越小，摩擦力越小，不是越容易滑吗？所以这个 MA3D 哦，不建议使用，建议轮胎买到的时候先换个轮胎吧。然后它的空滤箱这个看起来就是一样的，然后传动外盖明显有不同，等一下拆下来看就知道了。尾灯的部分其实也很像啊，所以应该是差不多的。后土厨这部分也很像，它的卡钳是不同的，它的卡钳是很像螃蟹的，这个也像是 DRG 的卡钳没有错，可是它的卡钳是固定式卡钳，这个卡钳是固定式卡钳，然后它的碟盘，它的碟盘也是固定式碟盘，那这样两个双固定式的话呢，就是怕会有一个高速抓空的问题啊。那其实我们还要测试以后才知道，因为我也没有骑过它这一台高速，所以不确定会不会。不过它的刹车皮是有做挡片的，所以它高速抓空的状况呢，就会跟我用把螃蟹那个挡片的部分很像。我觉得这个问题应该会比较好一点点，不过还是要测试一下才准。这个排气管跟 DRG 很像，然后水冷的大家都知道是水冷排。不过外面的部分其实。看起来排气管在正下方，其实差不多。然后这个吊架的部分也跟 Jet S 很像。那这次大家最高兴的就是它轮框已经帮你烤好漆了，所以它这个轮框的部分是已经很漂亮、很烤好漆了。其实大灯大家都看过啊，见仁见智，看个人喜爱。我觉得它有点那个哀怨的眼神，它的眼神很哀怨，所以这个部分就见仁见智啊。我对于它的骑乘姿势比较有一个特别，就是说我觉得它的前置物太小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觉得它的前脚踏太小了，所以如果我没有特别坐后面，我照正常坐的话，我身高号称170，大家不要在意这个号称170，可是我的脚就已经有点离前置物太近了，膝盖就离钥匙孔很近。那如果我今天往前坐一点点，我的脚已经碰到钥匙了，所以我觉得这前置物偏小。可是如果正常在骑的话，一个人的话，一个人可能会往后坐一点点，脚的空间就是够的。只是它的把手非常的低，以它的坐高、坐垫跟它的把手来讲，它的把手算非常的低，很多的把手都会偏这样水平再高一点点，它把手偏低，其实坐姿有点偏斜前方的，有点战斗啊。可能这台三阳出来又是要做战斗了。好，然后配备的部分呢，其实大家都讲过啦，好像这个 USB 啊，熄火开关啊，然后有水温表啊，这个仪表，那这些大家都讲过了，我就不多说，我们现在拆起来。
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拆好了哈。前面的部分呢，其实就一样，它 ABS 控制盒在里面，那它的 ABS 油管就可能要从过来到这边，然后再拉下来。油管的部分呢，前面就直接下来，后面的油管有一点点方向性很特别，它从左边过来，然后这条是刹车油管，我给大家看清楚一下哈，哦，这条是刹车油管，然后从这边绕上来以后呢，绕上去，然后再从这边。从这边可以看到，哦，这样子过来，然后绕到这边，然后再下去卡钳，所以它其实这条油管就是从左边绕到右边来，然后这是刹车油管，所以它右边不会有刹车油管。这个里面的部分呢，这个就是节流阀，那它这个节流阀呢，就很明显它是很不一样的节流阀嘛，所以这应该是新式的精兵啊，跟以前的 Jet 都不一样了，什么 Jet S 改六期改五期这种都不一样哦。节流阀的部分，它是这种短小的，那台六代站也是一样这种特别的。然后这就是水冷钢头，它起管特别长，然后其实也特别细。电脑一样在后面，然后旁边就是整流器。其实大致上应该跟 Jet S R S 这些应该都差不多啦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钢头，那它钢头是 FA 2嘛？这个现在大家都已经知道说它是可以直接上 DRG 的气缸，因为它天柱的位置都一样，可以买来你直接套 DRG 气缸以后就变成158啦，它的水冷系统就看起来就是完全跟 DRG 一模一样啊，然后连右边的水冷排啊，这个对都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现在最主要的是来看一下它的传动组的部分呢，现在看起来呢，它就是比 Jet S 还要再大，这个我们已经有对过了，它跟 Jet S 完全不一样，哦，它跟 Jet S 完全不一样，然后它的盘组就比 Jet S 还要再大了，所以它不能拿 Jet S 来沿用哦。如果你是 Jet S SR 要换成 SL 的话，不能沿用。然后它里面的这个完完全全连珠子的大小都不一样，这个就是已经是我们讲的 RV 珠啊，就比较大颗的 RV 珠了，所以它连珠子大小都不一样了。连枫叶盘这些都会有不同，连它的曲轴的牙都应该不是不同的啦，所以它这一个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至于后组的部分呢，后组部分是跟开闭盘不一样，开闭盘比较大，然后它的皮带也是都不一样了，它的规格也都不一样了，一样是 FA2 的皮带。那至于离合器管工呢，是可以用三洋 Jet 的，没有错，离合器管工一样都是我们讲的所谓的 GY6 的那种组合啊。接下来这是它的那个车柱熄火开关在这里，它只要感应到你这下来或上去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熄火，不让你发动。那这一颗是跟 DRG 算是同一颗引擎的配置下来哦，所以这一颗是完全没有启动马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在这边它完全没有看到启动马达的部分，所以它一样靠电盘去发动的。好的，那引擎的部分大约是这样啦，反正细部的话可能还是要拆开来看，已经确定是可以套 DRG 的气缸就对了。前面的话其实很空啊，它其实没有什么东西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大灯，那它的大灯的部分呢，其实后面也没有怎么样，它后面它其实就是两颗 LED 的鱼眼，可是可以看到它上面这边有两颗，从正面看的时候呢，可以看到这边有两个洞，这边两颗洞就是要调它的大灯的高低，所以当你锁紧的时候呢，你的大灯就会变成比较低，放松的时候大灯会比较高，所以说其实从这边可以看得出来，锁紧的时候这两颗螺丝就会变成锁紧嘛，然后它的牙会变短，牙会变短的时候，你的鱼眼就会这样子往下翘，就会把大灯变低。所以如果说有大灯打鸟的情况下的话，你只要这两颗盾牌打开，这两颗旋钮去调整，你的鱼眼就可以变。只是它一次两颗鱼眼都要一起调哦，要不然你就会一高一低啊。所以这台车基本上感觉很像是 Jet SR 的车架，合着 DRG 的引擎，然后降改 CC 数变成 Jet SL。我们大约猜测。那这台 Jet SL 我们就已经拆开，大约给大家看一下内部的配件啊一些的。其实就是引擎的部分，它跟 Jet S 基本上，就 SSR 啦，就统称 S 就好了。Jet S 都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说像传动的部分。节流阀电脑看起来很像，可是我觉得它的代号还是 FA2 啊，所以是不一样的，好，所以它的那个都不一样，那它的引擎部分的话就不会跟 Jet S 一样，所以可能要偏向改 DRG 的水冷的部分了。前面其他部分呢都跟 Jet S 的部分很像，所以其实有一些什么卡钳啊，那些卡钳是可以共用，可是卡座一定不一样，
然后它的碟盘大小是不一样啊。好，那今天的介绍先到这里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拜拜。